心肌梗死发作时用力咳嗽不能救命。所谓咳嗽心肺复苏并没有科学证据支持，也未被美国心脏协会等权威机构纳入标准急救流程。绝大部分急性心肌梗死患者在发作时剧烈胸痛，呼吸困难，意识模糊，根本无法完成有效的规律咳嗽动作。咳嗽自救为何无效？咳嗽只能短暂提升胸腔压力，并不能疏通堵塞的冠状动脉，无法逆转心肌缺血坏死。咳嗽会增加心脏耗氧量，反而可能加重心肌损伤，还易导致呕吐、肋骨骨折等并发伤害。还有心梗发作时常伴剧烈不适和意识障碍，难以自主做出规律咳嗽动作，适度实施会耽误黄金急救时间。发生疑似心肌梗死、突发胸痛、出汗、喘不上气、视线模糊时，首选正确做法是立即拨打120，尽量减少体力活动，保持安静，等待急救团队到来。有条件时可含服硝酸甘油速效救心丸。若症状持续3次用药不缓解，仍需尽快送医，不要自行施救或强行移动。